抽风的脑袋又在想什么？难道你来我家那一次你就没有偷看过我洗澡吗？跟上。你知不知道在一个喝醉酒男人家过夜是非常危险的事情啊？说，你都透露些什么？为什么我还记得你？好啊，那我就相信你一次。男人不就有钱、长得帅就行了吗？那就让他爱上我的钱吧。你放心吧，我会让你感受到我的诚意的。老板娘，您的这些精力娃娃全都在这里吗？那我全都要了，给我打包。你居然可以让一个这么帅又这么完美的男人为你煎一颗荷包蛋，你是不是感到很欣慰？你没事吧？我只是以为你会开心的，我一定会让他主动来找我的。我只能在远距离默默地关注你。没事吧？对不起，过马路的时候要看信号灯，不要冒冒失失地往前闯。跟我来。如果你不想靠近我，一开始就应该离我远一点，更不该让我误会你。做我女朋友吧。我必须要让她留在我身边，除了和她分手，一切我都可以答应你。你给我听好了，既然你已经答应做我的女朋友了，从今天开始你只需要闭嘴，乖乖听我说话，懂吗？你酒都还没有喝，为什么脸红了？别再考验我了。不要随便给其他男人开门，不安全。你就是我的人，分手的事你想都别想。从今天开始，我不准你看着他，也不准你对他笑，更不准你喜欢他。你是我女朋友，你只能看着我一个人。